主料八寸蛋糕皮一个，芝芝奶油250克，巧克力粉20克，粉红色素两滴，辅料手指饼、芒果酱。准备时间2小时以上，制作时间1到2小时。蛋糕皮一分为二，取一片放在模具上，金钻奶油加入巧克力粉打发，要打印性一点，方便裱花。在蛋糕片上涂上芒果酱，盖上另一块蛋糕片，在蛋糕体上薄薄的抹上一层巧克力纪莲，用手指饼围着蛋糕周边，用花袋扎稳，取一个裱花袋，装入中烤菊花嘴，装入巧克力纪莲，在蛋糕上挤上花形，再取另一个裱花袋，装入拉线裱花嘴，取适量巧克力纪莲，加入两滴粉红色素，或者加入火龙果皮汁或红苋菜汁拌均匀，装入裱花袋，在蛋糕表面周围与中间位置拉线，随意即可。最后再加上生日快乐牌或巧克力装饰几票。烹饪技巧：一、裱花用的纪莲要打制够硬性，做裱花才不容易化掉。二、蛋糕的装饰随自己喜欢即可，可以加入自己喜欢的水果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